进来再那个好了。开始啊。嗯。哇，这台车超安静哦，有电车。可以。这一台是，Hello， 各位粉丝团的朋友，大家早安。经理今天算是外出来测试这一部车哈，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车这台车。这台车是12代的 Artis， 那为什么会这么安静？因为这台是油电车啊，所以它特别特别的安静。但车主哈本来装的是16还是17寸我忘记了，后来有改了18寸的轮胎跟铝圈，现在装的轮胎是固特异的 F1。车主有跟经理说啊，现在的胎噪比之前大很大声，而且他还特别花了不少的钱哈、去做这一台车的隔音，但是也有说啦，做了隔音之后，没有像家里的欧系车那么的噪音抑制的那么好，但是还是我觉得还是蛮安静的哈、现在只有剩下胎噪的声音，因为油电车嘛本来就安静。那今天要介绍的其实不是这台车的有做隔音或者是底盘改了什么东西啊？今天其实这一台车啊，昨天哈、才刚装好 KT 的气压式的避震器哈、那现在的车高没有很低，因为车主想要平常时开的高度啊，大概在两指半左右。那这一台车原厂前面大概三指半哦，以我的手指头来说啦，大概三指半，后方的话大概是四指再多一点点，所以车主想要帅的时候至少轮胎跟叶子板也得要切一起嘛，那高的话也有办法经过一些比较不 OK 的路况，但这样的高低点的落差哈、最高的话大概能比原厂还要高哦，最低的话是能够到盖胎的程度，那等一下会找一个比较空旷比较安全的地方，我就来秀一下这一台最高最低好，或者是我们正常行驶，因为它有三段的记忆啦。这里拍得到吗？它有有线遥控器，也有可以用那个 app， 安卓的系统也可以，或者是 iOS 的系统也都有所以我有带手机，等一下的话会用手机控制跟大家来做介绍一下，因为有线的话在车上比较不好带镜头啦，所以它有一个有线的遥控器。那也有一个App 的控制齁、这里好像可以。但这个客人的车齁、不是很熟悉啊，所以经理不好意思做比较激烈的操控，可是 KT 的气压式的变器我敢保证啊有办法做比较激烈的操控，因为就算连下赛道齁、我经理之前有做气压的时候有介绍过，我们下赛道啊、也都可以用气压式的变器来做一个测试齁。好，之前 GTI 的话那一台就是装气压。好，那我现在把车停好，我不能停得太旁边，不然我们小编等一下一下车就掉到田里面了。好，这样还可以啊，你自己要注意一下安全。然后我先会介绍的是这一台车的系统。好，来镜头给我好了。这一台是油电的。那我下车来看一下哈。来，等我一下哈。现在的车高啊，其实就是正常行驶的车高，大概会是两指半左右。像后方，来这个侧面大概两指半。来，那前面的话也大概是两指半了。这个是车主的哈要求要的一个车高。那这一套的价格齁 ,68000 块啊，指的是含基础安装。有时候我们光要后面的一个装潢系统齁，哇，就不止三万四万块了。所以这一套的系统就是我们会把备胎的空间齁，或者是其他找一个比较适合的空间，然后装上储系统齁，或者是一个控制系统。那控制系统的底部啊会铺一个木板，所以系统就架构在木板上面。那如果要拉装潢要装电灯，那一个的费用的话是要再另外计算。所以这一台